就到第二货柜中心，哦，63号，万海码头。哦，戴口罩，进去码头也是要戴口罩，避免交叉感染。眼镜会起雾，我的老花眼镜会起雾。哎，我的单子呢？我写好了。哦，这里63都没车。
也没人，里面也没车。宾士车头，晋阳交通8668。我的板台比较低哦，超低板。哦，都没人。哦，这个时候最好领的。哦，跨载机也在那边等了。我的油槽应该会在那边。哦，毒化物的。进口重柜没人。哎呦呦！反而是天车区，在 K 区，见鬼啦！哦，我们去天车区，我还以为会是在这边 U1 跨载机区。你好，感谢感谢，你在对家。你在对家，真正哦，真正的哦，赞赞赞！哦，原地真正的哦，一直看我，还叫我 JY 哥好。哦，开的，哇、哦！原来有在看我拍的影片。H25，H25好。车来，哦，停车来了。多两家，灯啊两大炮。
准备停，停，好 ，very good， 很好，非常好，停得非常标准。过去夹了。位置呢？不是 JY 要的，所以代表他要翻位置。哦，他要翻位置。颠簸好，我们来去出站。我们来去出站。我是地库四拐东东。看一下有没有追踪。哦，63吊柜单。追踪9322，哦，先记起来，不
果也要追踪的话，不说。哇啊，那一位朋友怎么还在那里？莫非在等我？包厢。大万里到，包括用。我没有补的，有没有骨架变形？哦，抄一下封条号码 ，T107A。铝梯有没有变形？很讨厌人家撕围标都把这个围标的白纸塞在里面，真的很讨厌。哦，还 OK， 咱们就去投单。哦，这个。啊，你怎么还在这里？没有，因为刚刚单子刚来。哦。然后单子来，啊，一检哦。对啊，单子来又没有领柜单号。哦，领柜代号那个。对啊，三领啊，我去看看那边有没有啊。啊，领完要去哪里啊？要去仁德。啊，我仁德。太近了。很近啊。你太近了，你这个车要跑远一点。对，要跑远一点。跑到花莲啊，台东。你们有在跑转运的吗？没有啊，你们都跑 CY。你是公司的车嘛？对啊，公司车。原地的，哦，原地的不是都还有一加一的？对啊。对。我一加一的那个很累哦。累。他三 piece 都在外面。对啊。一出去就是三四天那一种。对对对对。你这个应该就单班的了，对，就单班比较好，就固定的，生活比较正常比较好。你要跑哪里？我跑更近，中林路而已。哎，9219。不过我这个是毒化物啊。对啊。还要穿防护衣。好，先走了，拜拜。哦，就可以投单完就可以把车子开出来了。哇塞！哎，老板，老板，看你啊，你开迄个油，迄个按高电高对吧？系啊，我这边对啊。我。系啊。等下公车停了，
今麦在咧放车场啊？要几点？啊，这明仔。哦，你搁有赶鱼钩呢？我六空。啊，搁泥塘摸好都在路沿岛，恁某会烦恼哦。车子开出去，我操！我操！啊，我们下去等他放行。有，他刚才讲哦。OK。好，那就完成63的临柜。哦，出发，来去中林路，小港的中林路。哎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Bye.